激动吧，二狗，快点！二狗，姐姐要搬进来喽，让我看看你的小眼睛。二狗，快点！啊！我也找个搬家公司啊。搬家公司太贵了，我哪里付得起啊？ 谢谢周川老师，你人真好。行、嗯，先别急着谢，把这杯收了。房客守则三十条，三十条，禁止以同一屋檐下为便利，对房东做出超越房东与房客关系的不良行为。 不良行为，催稿。 还有部分昼夜洗脑式软磨硬泡，要求房东使用不喜欢的画手，或者是逼迫房东再次签下保底系数低到像打发要饭的出版合同。想什么呢？哦，嗯，看来你对我的意见很大啊。嗯、才知道呀。但是我对你可是一片真心，可照日月。昨天你的一通电话，我就在一个月生活费只有一百块的情况下，花了一百块钱的打车费，特地来见你的。不然你以为你为什么出现在这儿？ 坚决维护房东的个人隐私，不得将房东的私人照片曝光在社交媒体之上，不得用房东的裸照威胁房东。裸照？我一个冰清玉洁、清清白白的女孩子，怎么会有你的裸照？ 我怎么知道你是什么样的人？所以我要写上去啊。行，那那为了公平起见，我觉得此条隐私条款也同样适用于对房东的约束上。我不行吗？你我二狗回家了。 好好想想今天晚上吃什么吧，这可关系到你未来的房客生意啊。家里有什么？蛋<但>。除此之外呢？忘了。哎哎哎哎！警、哎、察、哎、老师，哎，快点救救我！二狗还没到家，你也不用这么激动吧。二狗快点！二狗，姐姐要搬进来了，让我看看你的小眼睛。二狗快点！ 今晚的月色真美啊！今晚的月色真美啊！ 狐狸君，狐狸君，如果有一个人忽然跟一个女孩子说：“今晚月色真美”，你觉得他是什么意思啊？狐狸君，狐狸君，如果有一个人忽然跟一个女孩子说：“今晚月色真美”，你觉得他是什么意思啊？一下子脱口而出、啊。 哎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哎，你自己觉得他是说天气，还是像夏目漱石说的那样，他喜欢你？ 初离，你在胡思乱想些什么、啊？这怎么可能呢、啊？